Hello，大家好，我是宇哥。今天我们来讲《赛博朋克2077》未来世界预言。那么，从这个《赛博朋克2077》来看未来世界科技的一个发展，《赛博朋克2077》是2020年年末最火热的一个游戏大作。主角被扔进了一个科技发达的2077年，科技并没有给所有的人带来美好的生活，而是一个更加撕裂的一个美国社会。玩家被丢入了一个黑暗的一个未来的世界当中，故事就发生在一个叫做夜之城的一个大都会。以它为背景的这个游戏而讲述了这样一个让人挣扎的故事。主角从小在街头长大，一直试图在贫民窟中而找到一条自己的出路，能够让他在这个帮派和巨头的斗争之中而生存下来。在这个充满污垢和罪恶的城市中长大，毒品、暴力贫困、专政并没有在2077年而消失。几十年过去了，人们仍然保持着那份贪念、狭隘和懦弱。在赛博朋克2077中科技水平已然是具有了超现实主义。赛博朋克并没有参照很多的科幻电影去做一些比如说黑洞时空转换曲率引擎等等时间流淌这种无法证实的，而只停留在这个理论物理学当中的这种科技。而在赛博朋克中使用的科技全部都是我们当今2021年所能看到的所相对应的一些科技，所以就是我们2021年科技的一个延伸的一种发展，比如说自动驾驶 AI 语音识别技术。那么在我们的现实生活中，就是很多汽车不是已经有了 L2 级的自动驾驶了吗？还有就是语音，比如说语音导航语音打开天窗语音打开空调等等，对不对？语音播放音乐，这是我们现实生活中已经拥有的。那么在赛博朋克2077中AI 语音技术已经不再是苹果的那个 Siri 或者是小米的小爱同学，那只能是一些简单的唤醒助手或者是问答式的操作，对不对？比如说查看个天气而在2077年呢， AI 语音识别技术已经是真正意义上的可以操控汽车了，甚至让汽车自动连接医疗小组而进行救助，是真正意义上的自动驾驶和 AI 语音识别的完美的结合。但游戏中也没有过分的神话这种技术的运用，所以现在离2077年还距离还有50多年，对不对？相信到时候我们人类就可以到达游戏中类似的技术，是指日可待的。我们地球上做的最好的语音识别的公司目前是科大讯飞、 Google、 苹果，对不对？那么技术上比较好的自动驾驶国内做的最好的比如说百度、小鹏，国外特斯拉，这都是世界上做的最好的自动驾驶公司。而语音识别实际上也是基于大数据的一种技术的实现，对不对？所以还必须要运用到大数据不仅要学习语言，还要学习大数据相关的技术理论。在赛博朋克中第二点， VR 和 AR 技术。因为在赛博朋克中的这个 AR 场景可以通过一眼来扫描增强功能，就是读取周围的物体和人的信息，这一点结合图像识别加上 5G 网络已经可以小规模实现了，对不对？然而想要大规模的实现还要有完善的一个数据库，所以再加上高速的网络，其中也涉及了一些隐私数据的保护理论等等问题。在赛博朋克中AR 和 VR 的技术已经可以达到一种超梦境的境界了。什么叫超梦境的境界？就是一种可以将别人的经历包括感官上的而录制下来，录制下来之后你来播放别人的这段经历的时候就可以复制的一种技术，你就仿佛你自己已经进入了这个别人的那个梦境和经历当中，你可以去感受别人所经历过的，这是非常科幻的一种技术。那么宇哥也相信在未来一定会实现的。而此时我们2021年的这个 VR 和 AR 的技术呢已经初见雏形了，苹果公司很多游戏工具都可以利用 AR 来实现，而任天堂也出了多个AR 游戏，比如近期大火的这个融合 AR 技术的马里奥卡丁车。当然我们现在的这个技术跟2077年中的 AR 和 VR 技术相比就是小巫见大巫了，但是任天堂还是跟我们展示了2021年能够做到的极强的一种 AR 和 VR 的能力。 AR 还是 VR 都是一种视觉技术的一种呈现。那么在赛博朋克中的第三点就是 AI 技术以及计算机网络，以上所有的技术都依赖于强大的 AI 辅助，对不对？以及有复杂的计算机网络的支撑。游戏中的一个很重要的元素就是你可以在赛博朋克的世界里面是一个比物理世界更宏大的一个存在，黑客们在其中而找到自己的生活的空间，人家也可以逃避现实社会中的无情而沉溺在虚拟的世界当中，这一点就在很多我们人类的这个科幻电影中早已经有体现了。那么在赛博朋克的世界中就出现了
逃离生活的这种反抗者，他们寻求自我而摆脱啊高科技的奴役。这就是说在赛博朋克当中啊， AI 的技术已经达到了黑客帝国的级别，而在我们当前的 AI 的技术啊，也只是能够达到大数据的这个推荐购物车，对不对？抖音 AI 识别你的喜好而反复的给你推你喜欢想要看的那个视频等等，类似的场景中都广泛的应用 AI。 想要达到这个赛博朋克2077中 AI 的这个技术啊，还需要走很远的路。那么第四点就是赛博朋克中的这个义肢脑机接口。那么义肢的核心的技术就是如何使人的大脑和这个 AI 芯片所相连接，那么这一点就需要大脑科学和认知神经学。目前我们人类已经可以读取大脑的基本指令了，实现这个义肢的控制，并且已经能够达到非常可观的一个精准度。而在我们现如今的2021年，特斯拉公司，对不对，马斯克正在探索人类的脑机的接口。当然目前的技术成熟度和赛博朋克中的这个差距还是相当大，所以我们说了那么多赛博朋克，对吧？那么赛博朋克到底代表着什么意思呢？所谓的赛博朋克啊，其实就是一个音译，其翻译过来就是控制论，与这个朋克而相结合的一个合成词。其字面的意思啊，就是对高度机械文明的一种反思。在现如今的这个科幻文学领域当中啊，赛博朋克是极其重要的一个创作流派。在1982年啊，菲利普·迪克的科幻小说中啊，《仿生人会梦见电子羊吗》而被视作是赛博朋克风格的创作之先河。在1984年啊，威廉·吉布森笔下的这个《神经漫游者》而问世，连续就斩获了雨果奖、鱼星奖等等，而奠定了赛博朋克风格的一个文学地位。所以赛博朋克啊，对西方文学影视的影响非常的深远。从电影列表中我们就可以看出啊，比如说有《银翼杀手》、《黑客帝国》、《银翼杀手2049》、《阿丽塔战斗天使》、《头号玩家》等等。我相信观众朋友们一定也看过其中之一，对不对？那么在我们的未来，当科技已经高度发达了，那么资源分配是否会更不平均呢？更不公平？能源是否会出现更多的消耗呢？普通人的这个工作生活是否已经被机械人所取代了呢？比如说会制造出一些仿生人来取代我们比较低阶的一些工作，对不对？那么我们人类所创造的这个人工智能啊，难道就是让整个世界啊变得更智能，还是更虚无呢？一面是高度发达的一个未来城市，一面是科技感十足的机械森林，一面是生活方式极为落后，秩序混乱，贫民窟等等，对不对？那么有趣的是，在几乎所有赛博朋克的作品中啊，都有着相似的这种天气的设定，比如说连绵不绝的雨水，几乎看不到阳光的城市，城市外大片干旱而荒芜的土地，沙漠，巨浪似乎永远都不平息的一种海面，反季节出现的降雪，原因就是要从赛博朋克文化产生而谈起。在我们上世纪80-90年代，以信息技术为代表的现代科技迅速的发展，所以人们的工作的生活方式而发生了巨大的改变，对不对？但随之产生的环境的问题啊，能源的问题，社会的问题也日渐暴露了出来，其中就包括气候变化以导致恶果而进一步的凸显了出来。很多人就担心随着科技的发展，人类对自然的这个过度的开发，对不对？对于化石能源的过分的利用，对吧？会导致全球气候的一个变化。这种担心便投射到了赛博朋克的文化当中。实际上在赛博朋克的这个未来的世界啊，就是人类啊抑制全球气候的变化而失败之后的这个世界的展现。比如电影《银翼杀手》系列当中啊，随着南北极冰川啊大量的融化，海平面明显升高，人类不得不筑起高墙来阻挡海水入侵城市，人类筑起了大坝来阻拦海水，更多的地区却因为持续的高温而变得寸草不生，不再适宜人居住，对不对？在那里沙漠沙尘暴而笼罩着一座座城市，废弃的城市，而工业呢在未来丢弃堆积如山，更多的人都聚集到了城市当中，而贫民窟呢越发拥挤不堪，漫天的沙尘暴也是许多未来世界的一个标配。至于城市中的连绵的阴雨啊，除了气候异常以外，也与人类啊对这个热岛效应的认识有关。在赛博朋克的未来城市中，大多数城市都被描述为啊巨型工业化城市，相对应的就是超级版的一个热岛效应。那么什么是热岛效应呢？热岛效应就是指当城市发展到一定的规模之后啊，由于城市下电面的性质的改变，对吧，大气污染以及人工废热的这个排放，使城市温度明显高于啊周围的这个郊区，而形成了类似于啊高温孤岛的一种现象。极端污浊的这个大气蕴含着丰富的这个降水凝结核，因此啊这里生活的人们每天都与阴霾和雨水而相伴，似乎永远都无法摆脱这种阴雨连绵的城市。
从心理学和美学的角度来看，阴雨天啊，既能够展现整体情绪压抑的焦虑，又有利于展现城市的纷乱与拥挤。同时，阴雨天配合着赛博朋克的这个文化的标签啊，城市的霓虹灯等等，两者形成了鲜明的对比，对吧？光明与阴暗的明显的对比，也很好的服务于赛博朋克的思想内核。所以应当说，这个赛博朋克文化之所以拥有众多的粉丝，而并不是所谓的反乌托邦，而是在于它寄托了人们对于经济社会发展模式的一种反思和审视，对不对？正如30-40年前、创作者们所担心的气候恶果以及极端的天气已经真实的发生在了我们的身边，全球气化变暖正威胁着我们人类，从科学预言而变成了现实。赛博朋克2077游戏发布的时候啊，主创团队当时就表示，游戏加入了动态天气系统，力图更真实地展现气候变暖、环境污染后的后果。譬如游戏中降下的雨水，就被主创团队设定为啊有腐蚀性的一种酸雨。只是面对这样的真实感，不知道我们应当是悲还是喜呢？科技啊是科幻的底座，那么在赛博朋克的世界当中，科技发展的迅猛，究竟会带来的是幸福还是不幸呢？赛博朋克的世界观啊，所揭示的诸多的神奇与矛盾啊，让人们在科技之余而反思伦理，在物质之外而发现精神，在机械之外而寻找人性，在岁月之外而确认文明。换句话说，就是它最大的价值就是让我们人类通往未来，而尽可能的尽早的知晓我们的未来，而告诉我们人类哪些是康庄大道，哪些是穷途末路，对不对？关键就在于我们人类能否从科幻作品的描述中而有所警醒，从而真正的付诸行动，而不让最坏变为事实。赛博朋克2077之所以能够大卖，作者团队除了赚钱之余，让我们人类对未来科技的发展有所隐私，对不对？这些隐喻绝对不是空穴来风。最后在赛博朋克的夜色中而去体验游戏中的这个科技，探索未来的生活。而在这个2077那个时代，他们也提到了科技是人文的十字路口。最后还是希望科技不要撕裂我们的生活，而从游戏最后跳入到了我们现实。未来我们真的会活在那样的环境当中吗？但是说这些之前，我们来回顾一下被大众所接受并且广泛认可的几种出现在科幻影视当中的未来吧。第一种未来就是骇客帝国式的未来。有很多00后可能不太了解骇客帝国这部电影，对吧？但这部电影出现的时间却是一个值得大家深思的一个点，那就是全球刚刚进入了网络时代的一个初期阶段，而骇客帝国就是基于网络发展到极端的未来，人们的思想而全部进入了网络当中，而进行的一种既有肉体也有精神的一种环境中。人们并不清楚自己是生活在虚拟的时代还是建立在现实的社会生活的，而知道真相的这群人却联合起来反抗骇客帝国当中的神，也就是高度智慧的 AI 人工智能。那么第二种就是终结者的未来，跟骇客帝国一样，终结者同样是 AI 人工智能的一个未来。如果骇客帝国是停留在虚拟加现实，人们的思想更加停留在虚拟的环境中，身体停留在现实的环境，那么终结者刚好则是相反，就是一切就发生在现实当中。一个无比强大的机器人穿越回过去，去终结反抗者的领袖。我们先不讨论就是爱因斯坦的宇宙的相对论中是否真的可以穿越回时间这一点，但从一个强大的机械 AI 军团这一点，以我们现实发展的情况来看，其实基本是可以实现的。那么第三种未来世界就是漫威宇宙的量子领域的未来，遇事不决，量子力学。那么量子力学在科学中也算是一种新兴领域，对不对？如果未来真的那么容易改变，那么我们存在的意义就真的早就被否定了。之所以我们还完好无损地生活在这里，就证明了量子领域中改变未来跟我们所存在的未来基本就是两码事儿。如果是从维度的角度来说明的话，就是我们现在所在的这个三维当中又被创造出了一条新的时间线，那就是四维，可以解释成另一个平行宇宙，也可以说是多维度宇宙论。那么想了解维度理论呢，可以点击宇哥的头像进去翻找宇哥所讲的维度与密度那两集。那么第四种未来就是三体式的未来。从流浪地球到三体刘慈欣笔下的中式未来，给我们这些已经习惯了西方科幻未来的又一种别样的东方式的未来，既合理又不合理，又特别的细思极恐，深挖下去发现又挺合理的。这是一种既不合理又非常合理的环境中而虚拟出人性以及未来，人们应该面对的灾难的一种选择，表现出了我们中国人的一种选择方式和西方人的选择方式，是带着家园流浪呢，还是招来一个更牛的文明？那么在那种深入人心对未来的想象以及身处在议题的环境当中
一个既像骇客帝国又像终结者的一个未来。我们可以用精神去控制另一个身体，就是异体，而这个异体可以像终结者一样灵活的战斗，战斗力十足，又能像骇客帝国一样而把精神放置在另一种虚拟的层面当中，在某些特定的环境下而迎来别样化的一种重生。而在当年的骇客帝国电影的时候啊，当时的我们地球上的网络它只是一个雏形的阶段，就连我们现在耳熟能详的一些大公司也只是一些小弟级别的。而20年风云变迁，对吧，他们已经变成了参天大树，网络也深入到了每个人的手中、生活中， AI 智能也被争相的研发了出来，比如说机器人加上 AI 智能化、网络智能化，每一种未来似乎都可能会发生。但真正未来会发展成什么样子呢？其实并不在这里，而是在我们每个人的心中。因为原因很简单，一切以人为本嘛，对不对？人们喜欢什么样的生活，就需要什么样的未来，未来才会向着人们所需要的方向而前进。而这个前进的方向远不止于此，量子力学的应用啊，人们会对 AI 智能的深入的研发，对我们只开发了10%的大脑而继续开发。当我们的大脑能被开发到100%的时候，当我们的思想和认知被放大10倍以后，当我们不再需要耗费大量的时间和精力去学习啊，而学习更便捷化的时候，智慧啊更人性化的时候，我们需要的到底是什么呢？这个才是真正的未来，我们所需要担心和去想的事情。宇哥只是为了给大家带入一个别样的思想和想法，对不对？幻想一下真正的未来，毕竟网络发展到现在还只是属于一个初级的阶段，一个发展了几十年还都属于是新鲜事物的一种时代。当我们把眼光放到了几百年后再回看今天的时候，也许我们人类就会明白我们现在的网络和科技是如何的初级。未来终究是未来，也是掌握在我们每一个人的手中，所以未来究竟是如何的，我们每个人都在幻想。但也真正因为这种不切实际的幻想，这种理想才有了今天的一切，对不对？就想着10年前，谁会想到如今的一个小小的智能手机啊，就已经把我们带入了一个前所未有的一个信息化的时代呢？所以宇哥一直也给大家讲的呀，那么未来就掌握在我们每个人自己的手中，因为啊，我们的集体意识就可以改变这个世界。好了，今天呢，宇哥就讲到这里了。喜欢宇哥频道的朋友呢，请订阅和关注宇哥的频道吧，拜拜。